记者简慧如台北报道。中研院第33届院士会议来到第二天，今天进行各组提案讨论，无论是署理或生命科学组都为了基础研究的经费庆命。院士们发现台湾对于基础研究的预算越来越低，希望政府更加重视基础科学，才是科技产业发展的根基。署理组和生命科学组全体院士都希望政府重视基础研究。院士伍坤玉说，有些研究不是马上就有经济社会价值，但是科技部或政府不会期待很快就有成果，追求成果追得太快的话，国家产业发展有限，没办法有高价值的研究。政府应该注重好奇心导向的基础研究。院士李远鹏也说，博士后研究人员是基础研究人才，但是科技部却删减计划中可聘任的博后名额，严重伤害国内基础研究，而且讲座学者经费也被限缩，原本洽谈好的国际合作学者将可能没有经费前来，面临失去国际信用的危机。科技部长陈良基今天下午到场向院士们简报科技部经费分配和科学政策。陈良基说，每年基础研究经费占 30% 左右，但是从近10国家整体基础研究经费来看，会发现基础研究占全国研发经费从 10% 下降到 8.2%， 主要原因是企业投入基础研究的经费相当少，但是政府资源有限，如何开放创新，把民间企业力量和国际资源拉进来，才能让国内科研有更多能量可以使用。